大午安，一起来关心天气。今天各地高温大约32到35度，但和昨天相比，今天南风输送水汽稍微增多。虽然白天各地晴朗炎热，但是午后还是要留意短暂雷阵雨，局部地区依旧会有大雨的几率。那赶紧来看到雨区预报。首先呢，南部沿海地区整天会有不定时局部的短暂阵雨，中部呢跟东南部的地区呢也会有零星的短暂雨，其他的地区大部分的时间是多云到晴。可以看到降雨呢是主要在午后，北部地区各山区雨势可能会比较明显。今天外出要防范午后降雨，而雨势呢从入夜到明天的晨间，只剩下宜花和南部的沿海地区可能会有局部的短暂雨，不过几率是很小的。那么接下来要来看到今天10个县市是有发布了高温的特报，其中呢云林县和屏东是有亮起了橙色灯号，有连续36度的高温发生几率。另外双北盆地、苗栗、云林以南、中南部的地区、华东地区都要留意36度高温的情况，户外活动要注意防晒，要多补充水分。那么来看到进入7月，未来一周水汽量将逐渐的减少，午后降雨会有减缓的趋势，但炎热的状况会更加的明显。明天来说降雨减缓，南部零星的阵雨，午后雷阵雨是以各地的山区和北部为主。那么到了周二开始呢，环境转为西南风，水汽呢也会减少了，各地是多云到晴，但清晨到上午中南部地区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，午后降雨局部在山区，而东南部会有焚风发生的几率，当心出现极端高温。那么最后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各地的温度预测了，北部地区26到34度有午后短暂雷阵雨，中部地区25到34度要注意山区雷阵雨，继续往南走，南部地区26到34度有短暂阵雨，另外宜花东25到33度要留意午后雷雨，而离岛地区27到32度大致上多云到晴的天气。以上最新气象资讯提供给您，我是张妹姿，播报新闻让我增广见闻，家事国事天下事，事事关心，也带你一起掌握每日时事，与时俱进，所有最新消息热门话题都在中视。当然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。